好，欢迎来到这则教学影片。那在茫茫人海里呢，我们如何去区别出DISC 这4种人呢？那在这则影片，我们来介绍 D 支配型啊。那支配型呢，它有什么样的特性呢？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哈。其实 DISC 这个系统呢，它的一个呃，它的一个论点哈，是认为说每一个人其实都具备这4个不同的个性、不同的心理功能哈，就是 DISC 每个人都有，那只是比例的高低不同。那如果说透过测验呢，去计算出你在这4个不同的特性的一个比重，好，那分数越高，就代表你那个的是你的那个主要的类型。所以从这一个图里面来看 ，DISC D 的比重是最高的，它有95分，那 S 是最低的，只有8分，I 有41分，那 C 有15分。这是可能某一个人他的一个测出来的一个结果是这样，所以可以很明显看出来它是 D 支配型，但是呢，它也有一个叫负型就是它的 I 是它的负型，等于说是它是 D 再加一点 I， 好，那 S 是最少的。所以如果说我们要来再更进一步去了解一个人的个性呢，我们就可以去看他的负型是什么。好，那我们这边主要还是先介绍 D 是什么哈，支配型。那它有哪些特点呢？支配型的特点，第一点，行动力强，做事不拖泥带水，不婆婆妈妈，动作快速，说话急促，不啰嗦。所以你如果说发现到你的朋友或者说你身边的人呢，他做事情很快，然后不啰嗦，就是想到就做，然后讲话很急促，也很简短。那这个他可能就是支配型的。好，那这样的人呢，他其实个性会比较急躁一点。好，那也会不想要拖拖拉拉的，有事情有话就讲，有事情就直接就做，不要想太多。像这样的人，那他对人对事呢，其实是有蛮强的掌控欲的。他想要去掌控，他希望可以掌控别人做事情的方式啦，或是掌握别人的行踪啦，或对事情呢，他希望说在他的掌控之内，他会觉得说这样子事情才能够如他的预期去完成。好，所以他会想要去掌控他的外在身边的事情跟人。所以如果说你是他的部属，或是你是他的另外一半或甚至是他的孩子，他就会想要随时去了解你现在在哪里，你在做什么，他想要了解，他会想要控制你。但是呢，反过来，如果说你今天想要去问他说，你在哪里啊？你在做什么啦？打电话给他啦，他会很厌烦，因为呢，支配型的人他会想要掌控别人，但是他绝对不会想要被别人掌控，他不会想要让人家知道他在哪里。所以当一个支配型的人，如果说经常被问到说，你在哪里呀？你在做什么啊？他可能就会不高兴，会不爽因为他不喜欢被他掌控甚至他可能就是根本就不会想要告诉你，不会让你找得到他所以这是一个不是一个叫将心比心的因为他对别人是他想要掌控，可是他不喜欢别人掌控自己。在第3个特点，缺乏耐心，嫉笨如仇就是他很讨厌笨蛋，他也很讨厌动作很慢的人讨厌笨手笨脚、慢吞吞的人，因为他本身个性很急躁，所以他没有耐心。他如果说觉得说，跟我一起做事的人呢，然后动作很慢或是做得不好手脚很慢他就会没有耐心，甚至可能就会很生气，就会骂人，甚至可能就是我不要跟你做了，我自己做比较快所以他会很没有耐心。所以支配型的人，其实从这几个点来看的话，就知道他就是动作很快，很积极那如果说跟不上他的人呢，他就会觉得真是拖油瓶，他还是自己一个人做就好了第4个特点，只准州官放火，不准百姓点灯我可以这样要求别人，但别人不可以这样要求我
这个其实就是跟第二点有点像，就是我可以掌控别人，但是别人不可以掌控我。好，那我要求别人要做什么，那不代表说你可以要求我这样子。也就是他在他的世界里面呢，没有什么叫平等的啊，只有我在上，比其他人都在下啊。我可以要求别人什么什么事情，但是别人不可以这样要求我。啊，那这对很多人来讲会觉得说，怎么会有这种人这么不公平？你可以要求别人这样，为什么别人不能要求你？没办法，支配型人就是这样。所以支配型的人呢，其实他有很多很好的优点啊，他做事情呢很积极，行动力很快，啊很有目标性啊，他能够完成很多事情在短时间之内，然后他也很愿意去尝试，很愿意去承受很多的挑战，很多的压力。但是呢，在人际关系上面呢，他会相对来讲比较不在意别人的感受，他想要怎么样就怎么样。好，所以等于说是很多人会觉得说这样的人很不好相处，好，跟他一起做事情压力会很大。好，然后呢又不能以同样的标准去要求他，啊，去要求他这么做，因为他觉得说我就是 king 啊，我就是老虎，我就是森林之王啊，那只有我要求你们的份，你们怎么可以要求我？啊，所以这是一个很难，如果说不是这一类型的人，或是你不了解的话，其实会很难理解。这种人有时候会很讨厌啊，或是很难接受跟这种人相处。但是这个世界上就是有一部分人是属于这一种的，那确实是有很多事情是没有这种人是没办法的。好，他还是有他的很多优点。好，那他的代表性人物是谁呢？就是我们的郭董啊，他就是属于这种型的。啊，那这个很明确就可以知道他的个性为什么有办法去建立这样的一个富士康这样的一个企业的王国。他的个性支配型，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啊。他从创业的时候就是一个人拿着007的皮箱，然后到处去拜访客户，然后去接业务，好，然后非常非常辛苦，但是他为了要达到他的目标，他可以在非常困苦、非常辛苦的一个情境之下，他一样还是可以坚持到底啊。但当然他自己本身做到这样，他也会去要求跟着他一起做事情的人也需要这样子啊。所以像鸿海的管理呢，就属于军事化管理啊，就是只要一个命令下来，那所有的高阶主管、所有的员工全部都要遵守啊，你不可以说就拖拖拉拉，不可以，你就是要就命令下来，你就是马上要去做啊，事情交代下来就要马上去完成啊，那所以非常有效率，非常有行动力。但是很多人如果说承受不了这样的压力，可能就没办法再待在那样的一个工作环境啊。所以那还有哪些人是属于第一这种型的呢？那像陈水扁就属于这种，吕秀莲是这种的。那贾伯斯啊，那个苹果的贾伯斯他已经过世了哈，但是他也是属于这种支配型的人啊。如果有读过他的一些传记或是纪录片，就会知道说他其实是很难搞的啊。但是因为他的个性，才能够创造出这么多影响到全世界这么多的影响力很大的这么多产品，iPad 啦、iPad 啦、iPhone 啦这些都是贾伯斯因为有贾伯斯这个人，所以才有办法去创造出这些对全人类影响这么大的这些产品。如果不是他的话，就没有办法。好，还有现在正在跟希拉蕊一起竞选美国总统的唐纳川普，他也是属于支配型的。好，那这个我们从他的辩论里面就可以看出来，他在为了要达到他的目的啊，他真的是会不择手段啊，他会用很多很强硬的方法啊，想要去达到他的目标。他在他的呃地产的王国啊，他就是用这样的一个个性去创造他这样的一个财富，这样的一个企业帝国。那如果说今天美国
他当上总统了，那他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去领导这个美国政府呢？那其实是会很恐怖的，因为他可能就会到处宣战，到处去发动战争或者说他会采取非常极端的手段啊，为了达到他的目的他会做很多很多的不理性然后会很难掌控，因为他就变成唯我独尊，甚至会独裁那当然，这个谁也没办法预料选举的结果是什么，只是说帮助各位同学去理解那个支配型的人是大概哪些人是属于这一种的。好的，那我们针对支配型的介绍就到这边，那我们下一则教学影片见。